通透了轻薄。谁家门前有燕雀相和？岁月无负闹市无声家中坐一坐，无人似我挚爱的轮廓。若来日有江风照面过，且还我不做那镜中客。梦看破往事一却也无，浓香烛淡墨书，红窗深处有尘俗。她很貌美吗？此女偶尔也有，一点点。肥肉的妾室再媚人，也不过是庸脂俗粉，入不得王爷的眼。范虎说，今日还有几人跟踪过柳氏，有一个乞丐还险些跟到了宅子里，倒也没做什么，可能只是起了色心，也可能他就是仰山的眼线。柳氏真是在跟您做戏啊？无论是不是，我都要细审她。没有什么人能在我面前守住秘密。可是我看她是一个弱女子，妇人之仁。夫君，不知夫君今夜要回来，也没让李妈妈准备饭菜。夫人今日逛得可还开心？夫君，我为你盘下了2家铺子，也置备了新窑。还有呢？你都知道了。我今日在街上教训了登徒子，事后冷静下来，才发觉下手确实重了。给夫君惹下了麻烦，还望夫君恕罪。我要是不提，恐怕你就要一直瞒着我了吧？怎么了？夫君稍等。这个是我写的状书，还望夫君替我长眼。状书？嗯。好难看的字儿，
恐怕无人能将状书写得这样潦草。陆文果真只是看中了他的姿色。淮阳王监察，对方是守备的侄儿，也只能递呈真州郡上，请淮阳王主持公道了。只是我写的字不够端正，还望夫君替我誊写润色。这个尘土是被你所伤的，那要是这么细查下来的话，还得你赔这汤药钱。是啊，我怎么没想清楚呢？那可不行，万一被他讹诈了家底，可就糟了。不过也多亏了你还记得，在镖局学的手艺啊。可是镖局应该不教这个银针刺学吧？跟谁学的？夫君稍等。这个是我在养病的时候，赵神医给我的一本按摩穴位的书卷，上面的穴位标得很清楚。我今日也是侥幸，一击命中，否则就被辱没了名节。这哪是医书啊？这分明就是一个杀人手札呀！你看这标记的这么血腥，这么露骨，你哪能学这个呀？这不要学。我来。怎么样？去！王爷正在亲自审问刘氏呢。金王爷守的犯人，最后都经不住审，都得哭着喊着从实招来。可那柳氏就是不管藏了什么秘密，都会被王爷挖出来。可她毕竟是个弱女子。夫人之仁。这个是我们铺子的红器，两家铺子会打成一个大通奸。这个是都商税院的申请，所报的界面不同，将来的市税也不同。夫君最有经验，你说是报一大间划算，还是两小间？两小肯定不如一间大。当真？切，崔氏在京城治铺多年，这些事情都是由族老去打理的，我只负责致辞。那也好，绵堂问对人了。我今日还去见了瓷匠，这个是本地的白瓷，夫君看看有什么问题？左右不是很对称吧？还有呢？用本地的土做白瓷，会白而不细，多气孔。底部呢，也一起鼓高。所谓南青北白，在京城的老样式，明泉镇是做不成的。夫君制瓷多年，这都看不出来？鼓包和气泡，我以为就是人家灵泉镇当地的特色，我就没有指出来。哦，可绵堂忘了，这只好像是京城带过来的。夫人经营多日，就是为了在此刻盘问我呀。绵堂只是觉得奇怪，夫君似乎不像一个瓷商。
什么都逃不过夫人的法眼。我就是一个没用的纨绔。啊？我承认啊，我就是一个没用的纨绔。啊？李妈妈！哎，来了来了，来了来了！这是家主在京城仅存的地契了，官府批过红的，还有雇佣帮工的文书，这些都是夫人您过的手。夫人，您看，这是您的私印吧？好像是的。自从你进门啊，那家里的大事儿、小事儿都交由你打理了，为夫才有闲心去潜心于骑术，偶尔陪船送货。可是到头来，还是不如夫人精进。那之前怎么不告诉我呀？为夫想要洗心革面，想要担起家主的责任，只可惜啊，只可惜他没本事啊，全靠夫人。李妈妈啊，先出去吧。啊，我居然会经商，可我为什么半点印象都没有啊？夫人，你也不必太过自责。忘了看家的本事，那也不是你的错啊。嗯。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你如今记忆没有恢复，心有不安，实属正常。我虽然是个纨绔，但夫人也莫要猜忌你我二人的情分。抱歉啊。不必说这两个字。那我去把文器收起。去铺床。嗯。今夜我在屋里睡。怎么没睡呢？没呢。夫君是要睡觉。好。我过去也是这样和他同寝的吗？睡不着啊？不是，在想我们发生的一些事。什么事儿啊？你我成婚3年，夫君为何既不养通房，也不纳侧室啊？
他居然对我起疑了。若是恢复了记忆，只怕不会像方才那样挑破，反要继续装下去。可若他没有恢复，一个山匪的爱妾竟有如此细心的观察，这个柳绵堂到底在想什么？第一次同寝不该喝这么多水的，好想起夜呀。怎么了？有点喘不过气来，腿也有点麻。啊，夫君，你手上怎么有伤啊？睡着。哦。我一定会抓到你，陆温。等等，怎么了，夫人？我约了棋友。今日店铺休憩，我分身乏术，还请夫君去一趟真州郡府，把这状纸提交给华阳王。这恐怕不合适。夫君，你不要怕见官。我当然不怕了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怕也是人之常情，不过我想过了。即便是守备的职责，也是他威胁在先，占理的是我们。淮阳王掌管整个真州，百姓向他请命是正当的，他也应该为我们主持公道。我也觉得夫人说的有理，但淮阳王公务缠身，他恐怕管不了这些小事儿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这想一想就知道了呀，就是递上去了，也不见得有用。是淮阳王姑息那个守备？还是说他明着抓贪官，私底下也是贪墨的人？他们官官相护啊！淮阳王是这样的人？他当然不是了。夫君怎么生气了？我生那个登徒子的气嘛。我知夫君心疼我，我也相信夫君绝对不是畏惧权势的人。作孽呀！乖乖，这一下子
怎么连这种粗活都要娘子管啊？我听说啊，这个姓崔的总是夜里来晨起走，见不到踪影。这做派的，那姓柳的可别是个外事啊！就是说啊，别又像张家一样把镇上搞得乌烟瘴气。赵家娘子、尹家娘子，这店铺一连通，好气派啊！崔家娘子辛苦了。我也就帮衬帮衬，哪有我夫君辛苦？我夫君每日跑货，有正经事要做，早出晚归的，我也心疼他，不知该跟谁说。就怕这刚来镇上，有人吃饱了无事编排别人，我这妇道人家也管不着。怎么会呢？对，娘子多心了。我也就发发牢骚。我老家人都知道我是一个泼辣性子，谁要是侮我家里人，我肯定是要打骂上门去，砸了他的家当，扯了他的长舌，告到里长那儿去的。荣部侵占了西周的良田，下属又遭蝗灾，百姓们没了粮食，都在争食山中的蓬草啊！陛下正在用膳呢，别说这些晦气的事。可是打败了，陛下可赢了？姑输了，认罚。哎，你跪啥呀？姑让你弹这儿，快呀！陛下，您贵为一国之君，怎么能损伤了龙体呢？快过来用膳吧。启禀太后娘娘，这是越州临安王和江州平东王的简兵方略。现如今只剩下真州淮阳王还是按兵不动。放肆！拥兵自重，他想造反吗？姑乃一国之君，谁敢让母后动气？姑斩了他！陛下，姑饿了。来人，再去烹一条鱼。是。是是非非，竟不真。桃花流水，送青春。你恩师来信说什么了？要约后祭坟呢？老生常谈了，兵部调阅了我的真州军户，要督察削兵事宜。你手握重兵，吴太后心有余悸，对你动手，迟早的事儿。先耗着吧，这件事情我此刻无心关心。正戏开场之前，你要不要跟我看一场验断？啊？来呀！你怎么一点都不期待呢？老王，侯爷，侯爷，你可我府上门房干嘛？哎，你先别着急。这几位都是那个青州总兵石一宽安插到我真州的眼线。剿匪这个事儿上，他跟我较着劲呢；朝堂上又与我处处为敌。1、2年前就往真州开始布置了，今日都一并抓了，一网打尽。这老王啊，是专盯你侯府的。你们家太夫人几时出府，几时回府，恐怕这个石一宽比你这个亲儿子都要清楚。本王是以礼相待，要换作旁的藩王，就你们几个细作，那可是要剜眼割舌的。王爷饶命！王爷饶命！王爷饶命啊！怎么你这还吓着了？之前没有告诉你，就是怕打草惊蛇。真州的一草一木，那我都是了如指掌。这些外来的牛鬼蛇神，造次不得。老王，你和
和你的家人要是想活命的话，就照我说的，传话去给你们的石一宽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好。把奸细安插在我身边，太过分了。好了，所以我到底在做什么事情，千万不能让青州那边知道，因为鱼啊上钩了。不是，凭这么一鬼画符，你就能断定仰山发现柳绵堂了？哎，你不是经常去那个骑士布庄吗？啊，他们家让仰山给劫了。你到时候去他们家铺面，好好的找一找，肯定有这个记号。打了3年交道，敌人是什么样，我再清楚不过了。这个陆文是一个心思极其缜密的人，不到万不得已，他是不会现身的。柳绵堂，就怕他是故作失忆，在这跟我周旋呢。哎，不过这些都不重要。陆文不是想见柳绵堂吗？那好啊，我就合了他的意，去办一场盛大的、合乎情理的场面。到时候让灵泉镇的所有人都见见这个柳绵堂。这。夫人，怎么没看到家主啊？夫君回来了。嗯。草褥子确实是不太管用，明日再多做一些隔断。张家娘子情难自禁，难免会失控。夫君还是多体谅一下这位可怜的女子吧。嗯，她怎么了？她以为夫君对自己一心一意，谁能想到张家郎君只是对她有所图，表面敷衍，每一句话亦都是谎言。夫人怎么还知道这些？若不是锥心之痛，哪会痛心如此啊？她打算怎么做啊？张家娘子耳根子软，又被她丈夫拿捏惯了，我就给她出了个主意，让她娘家兄弟来把铺子收了，断了那张家郎君的营生，这样自然就顾不过外面的野草闲花，亦或是那些连张家娘子都不知道的事。苦和无常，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。夫人，日后不要掺和这些事情。可若真的是谎言呢？早晚有一日会被人察觉啊。崔九，我当真是你的夫人吗？夫人为何起疑啊？你是待我无可挑剔，可你每每见我，总是莫名的疏离身份。你我并不像寻常的夫妻。为夫嘴拙，也没有情趣，夫人难免会觉得我这个人性子冷淡了些。起初我也只当是教养使然，可就连昨日，我被那登徒子欺辱，你也并没有像寻常夫君那般关心我。
反倒是盘问了一整夜。你是想问出什么呢？怎么还记仇了？想必状书也没有递交吧？递了。那淮阳王府长什么样子？王府大门是朱漆铜钉，悬有盐灯垂帘，立有石狮和石灯各一对儿。王府向东是钟楼，向西是衙门。怎么样？和夫人打探的可否一致啊？夫人起疑为夫理解，毕竟3年的夫妻了，我对你的性子实在是太了解了。生性好强，吃不了一丁点亏。可若是那个登徒子想要借着伤势讹钱，你定会是彻夜自走。但是为夫不过是只摘了2句，你怎么还较起真儿来了呢？况且真要说是生分，就你这样反复的盘问我，我才觉得生分。你还怪我啊？你还倒打一耙，不都是因为你吗？你要不做错事，我能埋怨你吗？你别想这么糊弄过去，你会好好解释解释。那你每日打着下棋的幌子出门，夜不归宿，这又是为什么？我已经问过了，你没有去棋社，老板也说根本就没有姓崔的人。你夫君叫什么？崔九。我这里没有姓崔的，崔九更未曾听过啊。崔九，我到底是你什么人？我棋艺不精，但我也要脸面。我用了化名。化名？那你叫什么？九九，你叫九九？下不过他们，我就没去了。我出去找了个师傅。当真？对啊。九九，夫人别笑了，要脸面，不要传出去。姓柳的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快，你快出来！我现在看不见你，你快点让我看见你，我要跟你算账！哎呀，气死我了！姓柳的，是隔壁张家郎君。夫妻感情，啊！你还撺掇我夫人回娘家，断我营生，谁不知道啊？你就是个外室，这个不要脸的，自己做错事还怪到我们夫人头上，我去骂他。没规矩！你闭嘴！家主还没发话呢。丢不丢人啊？在这丢人现眼！他不是喜欢在墙壁边骂人吗？赶紧给我回去！耳房的热水没用完，还热着呢。慢着，李妈妈，她为何要说我的夫人是外室啊？家主早出晚归，夫人又抛头露面，这儿的街坊邻里最嚼舌头根子了。哎，家主和夫人千万别当真。此地流言如虎，让我的夫人受委屈了。李妈妈，这件事情要如何替夫人证明？要不，家主您多带着夫人出去走走。就是走走吗？走走也堵住他们的嘴，该说的还是要说的。要一鼓作气，遏制流言。那家主可要广结善缘了。结缘？按照真州习俗，择一良辰吉日，把镇上的乡绅和街坊四邻请来吃顿宴席。哎，一般家里的正宴都是由主母亲自操办的，那夫人在宴席上一露面，主母的身份不言自明，且还能在街坊四邻当中留个好印象，有助于咱们今后行商，一举三得。好啊。那宴席上的酒水食材都要金贵些。也不必如此吧。哎，要的，
家主在此地安家置业，那怎么的也得摆弄宴席，请街坊四邻吃顿好的，就全当是温居了。就为了打消我的顾虑吗？你知道办一场宴席要花费多少银钱吗？只要我的夫人能心安，花多少银钱都值得。夫君又何必为那些不重要的事如此铺张呢？这怎么是不重要的事情呢？我夫人的名声就是我府上最重要的事情。哎，对，家主他为了夫人，从不计用度的。想要在此地别开生面，银钱就不能省。镇东正好有一个避暑别院，宽敞得很。我的夫人一会儿疑心我是不是一个慈商，一会儿疑心我们是不是夫妻，终究还是我这个夫君做得不够好。既如此，我们就风光敞亮一回，也让旁人做一个见证。从今往后，两不相宜。夫人，妈妈既知夫君散尽了家财，适才为何还怂恿着家主摆宴啊？老奴也是替家主分忧，这个也是家主的主意。那你就这么顺着他。妈妈掌管家中大小事务，心中最该有一番明辨，什么是因时制宜，什么是小题大做。妈妈也这么不知轻重。你从前就是这么当家的。夫人，您不妨也想一想，这个家里头，除了您心疼银钱，难道家主就不心疼吗？他是商贾世家，自然心疼。那这么不划算的买卖，他为什么还要坚持？商人重利轻别离，他能为我不计钱财至此，也确实难得。对，家主呀，他待人是实心实意的。他说了，银钱没了可以再赚，可要是情分生了，千金都换不回来，更何况是一场拜香宴呢？您呐，您的这些心思都是由那失意的病灶所引起的。您觉得周遭陌生了，就担心这个呀，怀疑那个的。都说关心则乱，家主的办法虽笨，但他这样做也都是为了能让夫人您安心嘛。夫人，您还有什么可疑心的吗？这些日子我只顾着自己了，也从未想过他是怎么熬过来的。李妈妈啊，今夜就劳烦你多准备些夫君爱吃的菜吧。作孽呀！夫君请的拜香宴，街坊四邻可以口头邀约，但论今后做生意，请镇上的头面人物来，还得需要拜帖才行。拜帖？这个是商贾大户的名录，还请夫君把它誊进拜帖里。这么多人？还有这个是官员名录，虽说请了他们也不会来，但礼数尽了，总归没错。
夫人，不必这样。灵泉镇就这么大，想来的人自然会来。更何况那一日重要的是你。说的也是。哎，那既然重要的是我，是不是应该我来执笔？哼。我写的很丑吗？确实。罢了，为父教你。我要的是笔。哦。首先呢，你写字的问题是横画还有竖画写不好，可以找一个横画多一点的字先练练。那我想写夫妻和鸣的妻字。那倒不如就写秉公无私的秉字，还可以练练横撇捺。长横要先顿笔，然后再渐行渐细、渐行渐粗收笔。短横要轻入笔，慢慢的加重收笔。公子的琴声如此悲凄，是在思念刘姐姐吧？舟自流水过，夜上会日落。重逢时还不忘得去因果。谁偶然经过，一转身海棠飘落。爱对了错人的悲欢离合。谁不是千万里流云卧雪？难相守亦相别，趟过春水游离秋节。一双人一横月，心与心更念，交藏于眼眸的明明灭灭。莫问庭前花，昨夜开几朵。莫追究心里半生烟波。放那些尘埃与纷乱，无知无休。听声远，想长空，还有许多。谁不是千万里流云卧雪？难相守亦相别，趟过春水游离秋节。一双人一根月，相伴两不厌。似是梦，手弹中